告诉我一个总数就好，因为总数没有什么泄密的问题啦。你都说七大系统了，那七大系统的向下总共要多少装备？再来七十项左右，那再去三十项，再去三十项左右，总共多少？总共一百项，是概略的数字。你所有的装备都应该要很清楚的，你告诉我一个明确的装备的那个数量。那个包委员，不同型的船，不同型的装备。我不管不同型的，你们现在在这里报告的没有？现在还在选商，那就更离谱了。我告诉你，以马文君委员的背景或资历来说，我想比较起人疑窦的事情是，就算国防部告诉他数字，他能够在这个质询的过程中直接对于国防部所提供的数字提出质疑，或者是提出自己的建议跟想法吗？还是说他问完这个数字之后是有别有目的？